自从大 S 官宣根据今夜的二婚消息后，他便鲜少出现在大众面前，除了偶尔几次被派到跟鞠婧祎外出，以及有人透露的小息意外，竟直接消失，让不少粉丝感到遗憾惋惜。九月二十日，大 S 二婚后高调宣布复工，他在社交平台上传一段广告短片，只见大 S 身穿白色礼服，仙气飘飘，又回到了杉菜的模样。 紧接着，大 S 复工的生图也在网上曝光。要说视频是经过了美白和修容后的照片，那要生图，虽说不是素颜照，但也是妆容过后的真实照片，甚至连滤镜都没带。 生图下的大 S 和精修差距并不大，整个脸上除了颜色有些小麦色外，几乎无差别，甚至还能看到大 S 双眼皮的褶皱和细纹。看来“美容大王”的称号，的的确不是白叫的。从大 S 的脸上完全看不出岁月流失的痕迹，看起来跟自己二十多岁时的样子没有太大区别。 很多网友说，感觉跟汪小菲离婚后，大 S 整个人都变好了。据悉，大 S 此次复工是拍摄某品牌广告，她身穿白色开叉长裙，下摆两条拼接设计很有层次感，上面的绸质也很精致。在拍摄中抵大，大 S 表现得游刃有余，熟练的摆着不同的动作，整个人看起来高贵又有压。 S 大 S 对着镜头倒桌造型，姿时优雅，目光沉静，一头浓密的黑色卷发配上白色的礼裙，说不出的契合。虽然因为个子小，长裙拖到了地上，但无算她的优雅，整个人看上去纤细瘦削，比之前瘦了很多。镜头对连拍也无算大 S 的美貌。 生图下，大爷鼠皮肤光滑，昏黄的灯光在他脸上投下一层温柔的滤镜，鼻子上还有高光。与此同时，大爷的下巴也十分精细，完全不似之前发肤被拍到的双下巴，美的让人蒙会当年。在复工生图中，大爷鼠的后背叶很纤细瘦削，长卷发把里的丝滑柔顺，后背的大蝴蝶结系带也有种说不出的温婉俏丽。 S 大 S 身上大大小小不少纹身，一半是自己，一半都是聚君叶。像锁骨上的是个 t o g e t r f o r e t r 永远在一起。这是聚君叶最喜欢的歌。脖颈出是聚君叶的标志，背后蓝天是和恶魔翅膀，应该是大 S 对自己内心的两种书信。做纹身的杜会宣传刻在身上的是刻骨铭心的爱，可见大 S 真的爱聚君叶很深，才会用纹身示爱。 和大 S 在《泡沫之下》中身穿婚纱的造型虽然不同，但身形、氛围感却拿捏住了。有网友称感觉大 S 这张转过来就能会影夏沫，也有网友拿大 S 对联这张和影夏沫相比，觉得无论是皮肤状态，还是那条如海藻般浓密的头发，都如出一辙。 S 大 S 经纪人表示，从来没有复出之说。强调大 S 一直都在演艺圈，接下来会否开记者会或出席活动亮相，要看代言上的安排。其实仔细一看，大 S 此次现身的造型，就知道大 S 和具俊晔的关系。有网友发现，大 S 此次现身胸前的纹身尤为抢镜。据悉，大 S 在胸口口纹了具俊晔英文名字首字母 K。 而具君晔此前也在身上纹了大耶稣的名字，具君晔曾在手臂上纹了大耶稣的汉文名，还有网友透露具君晔身上的很多纹身都是为了大耶稣而纹，真的爱得太狂。 反观鞠俊烨，对外不敬对大 S 处处维护，大方表白，还愿意尊重大 S 的选择，放弃韩国的事业来到台湾陪伴大 S。就连大 S 身边最亲近的人都称赞具俊烨脾气好，看来具俊烨已经成功融入了大 S 一家。 此前，也什么就不曾一次表示对新女婿的满意，还夸赞具俊晔现在工作很努力，忙桌打拼事业，人不仅上进认真，还很 nice。看来是已经彻底认可了新女婿。对此，大家有什么其他的想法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